饭挑战越南春卷，你们是粉条。粉条、瘦肉、香菇末，好多种红薯的。บอกย้อนว่าลำบากใจที่ใครเขาอยากให้ตอบคำถามเรื่องมันเกิดมาจากอะไรใครทำที่小快乐，这个，刚才那个酒呢？这个，这是一包啊，一包，这个也是一包的，好小哦，很小的，这是一包说很小的。中华，越南中华那个越南大葱条，越南气功面，越南荷花。越南荷花。荷花那个只有10块，那个15。越南中华是哪一种？这个是水炸燕，那个是很有名的，收起来有咖啡味道。咖啡味道啊？对呀。只有那个是水炸。这服务还好，跟我吹风扇，怕我热到了。小快乐给兄弟们，好装起来。又学会了一句越南话 ，Come on，Come on， 跟老挝的扩在来是差不多的，扩在。咖啡，这里很多人呢。那个桥，他们就回越南了。桥上的太壮吗？好的。哦，好的。我只听见8把生菜、紫苏，还有油麦菜。要回去了，看到别人很多人在吃那个毛蛋，我鼓起勇气试一下，兄弟们，我试一个吃一下。这个是配曲头蛋的香菜叶子。香菜叶子，莴笋叶子啊，有很多种哦。好，那叶子很多种。看一下这个毛蛋，煮着的。这是当地的特色哈。对，当地的标准。哦，姜丝嘛。对。姜丝。这是什么？这是辣椒。对，这是辣椒水。啊，这辣椒水，放了醋的，酸酸的。这是姜水。姜水。柠檬。小青柠，来一个小青柠。这是那个香葱油。香葱油啊。来了，可以开始。哎，可以吃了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我下不去嘴呀，这个我不敢挑战呐。兄弟们，真的我鼓起勇气，这个毛蛋，我去吃个青菜啊。再来一个吗？要不要再来一个？这个薄荷叶。我给你做好刚，你不送我一个？我没问。这个毛蛋。老板我没问。你要160。我送你也不好意思。什么味道的呀？我好意思。要你敢送我就敢送。哎，把痛苦面具都吃出来了。有没有带毛的？我吃不下去了，挑战失败，兄弟们，兄弟们呐，我挑战失败呀！妹妹在笑我吃不下去了，我挑战失败。挑战一下，今天咱们50块在越南街能够吃到什么东西，兄弟们？春卷，虾饼5块，春卷，越南春卷试一下，春卷3块5一个，10块3个。第2份挑战越南春卷。你们是粉条。粉条、瘦肉、香菇末，好多种红薯的。更厉害呀！人走了，鞋还在呀。西贡拖鞋，有点凉快，不是很热，就要离开了，去看看咖啡表妹还在不在。